8小时工作时间以外，那么也可以有地方来办车驾馆的业务，所以说它是24小时不打烊的。那么群众期满换证啊，一些简单的车驾馆业务，现在我们都可以提供。主要呢，现在是机动车驾驶类共提供10项的车驾馆业务的办理。所以说呢，在我们的节假日，包括我们的晚上啊，什么时候方便，那么群众在这里来一下，就可以轻轻松松的办理完业务了。一部分呢是现场就可以出证的驾驶证，还有一部分业务呢是通过仅由的网办中心做完以后邮寄给群众，可以说是相当的方便，哎，填补了一个我们8小时以外的一个盲区。那原来一个流程走下来的话，你45分钟要的，现在15分钟肯定，我们刚才看的话就6分钟，办事挺方便的，对对，比原来方便很多。上牌的话是第2次上牌了，比原先来上牌的时候要方便很多。